这一条公路呢叫张库公路、嗯、对、哎、为什么叫张库公路呢，其实也很好理解，就跟我们现在什么京藏高速、哎、对对对对，一个意思，北京到西藏，哎、啊、这个张库是从哪儿到哪儿呢，是从这个张家口，这库到哪儿我就不知道了、啊、库应该是库伦吧，啊嗯，但是这库伦是不是当时的名字呢，或者说是蒙语呢，应该是当时的名字叫乌兰巴托，是不是，对，是乌兰巴托、嗯、反正他当时叫库伦、嗯、所以这个就是当时张库公路、哦、就从张家口到库伦了，对，张库公路其实它的那个这个距离也挺长的呢，它有1400还是1600公里呢、啊、所以它还是就是当时修建的时候还挺费的，十费力的一个工程，对，而且想想那个年代其实就是对没有任何的工具什么的那些， 对， 对， 对，而且那个这个也是算是中国的第一条国有的公路，对，等于就是政府批钱然后我们弄这么一条路，弄完路之后呢不能再跑马车了、嗯、我们得提高工作效率嘛、嗯、所以就有了这样的汽车了、嗯、哎，这台车也是这个道奇的啊、嗯嗯、当时这还很多车还都是从美国进来的，这个是当时的叫什么大成车队，这也是中国的算是第一个这种私营的这种车队，就是主要拉货、啊、当然也可以拉人啊，就是有了张库公路之后整个的这个驿站或者说整个这个通商的队伍就不再用这个骆驼了啊，这是张库公路勘测的时候的工具、哦、测量工具，对，你看当时啊，复杂哈、啊，不复杂，就这么点一个小盒子。对，因为路也确实也挺破的。当年从这个每年可发往库伦的砖茶就是30多万箱，然后还往回拉皮子，就是张家口还有一个别名、啊、叫这个皮都，因为他们那儿贩皮子是吧？对，所以昨天你在路上就跟我说了，啊、那不是有一个、啊、我知道吉宁这个皮子皮草生意是特别的红火。对，这是当时的一些车嘛，这个是道奇。嗯，那这车也很便宜啊，当买的时候1000多块钱，而且你看啊，从那个美国进口的都是老款的那种道奇的汽车，然后辐条圈，整个车的话载重你看不到1吨，那怎么办呢？加固改装，你看他们把那挡泥板拆了，改成大车厢，就像皮卡一样嘛，对吧？扩容，这样从1吨车就可以载2吨，上面再加上人，再弄点牲口什么的。你看中国超速，不是中国这超载是有渊源的，有渊源的，从这个1919几年的时候就已经开始超载了，还真是啊，所以我们现在这高速路上真是就是特别过分、嗯、就这些大卡车、大卡车开的就是时速特别慢、嗯、严重影响了这种人家就交通环境，自打有汽车就这么着干，没错啊。这个古驿道上的可以发生事儿非常多啊，确实是，那不光是能拉货，我觉得一些这个文体活动也是逐渐的盛行起来啊。这个事儿啊是1907年，其实就是北京到巴黎的这个汽车拉力赛历史很悠久了，你看从1907年的时候就已经开始有了，都100多年了吧，对，嗯，这个当年是这么回事儿，当年1907年的时候说那个伦敦的那个报纸上啊就发一条消息，说就是谁有兴趣啊，嗯，就是咱们开车从北京到巴黎走一趟啊，等于算是一个广而告之嘛，然后当时这种些这个巴黎的这些车手啊或者一些感兴趣人就还都挺感兴趣，说这事儿行啊，来得过啊，可以玩，然后好多人报名，当时是报名25个人啊，法国先就跟清政府去沟通去了，然后居然的清政府还同意了啊！清政府这种闭关锁国的地方还同意，对，然后他们居然同意这个事儿了，然后他们说：“操，你们行，那你们来吧。”但是我跟你说啊，你们出什么事儿啊，都是你们自己担，我们不管，我们什么都不管。啊、而且那个政府当时还说了，就是你们走的地儿，我们让老百姓都尽量躲开点儿啊这事儿呢就算成型了啊。然后大概是年终的时候，就是5、6月份吧，好像是，然后这些车就来了。但等车来的时候，这些法国人也有好多，也就说，就是参加这赛事人就已经开始犯怂了。啊，等实际来的时候，只有一个8辆车，十几个人，最后你看他能完成的是有5个车完成了，而且这距离非常长，13000公里。他发车的时候是发了多少个呀？发车的时候就已经好像只有8个车还是几个车，就已经很少了，就报名的那些人就都没来。啊，因为觉得实在是太遥远了。那之前我们是应该是都开过这个欧亚穿越的这个线路。对，我跟这个大使是前年了，专门是从北京开到了意大利吧？对，摩德纳。对，然后我开的这一段是从那个最艰苦的一段。还好我就是中国到
川蒙古到这个叶卡捷琳堡这一段开阔，这块是最艰苦的。对，那块是最最艰苦的。对，车还出点全是搓板路，我给我感觉就是那一段路可跟当年这段路可能没什么差别。我觉得那段路可能要比当年这段路应该还好一些。对对对，那个时候有什么路啊？对，然后我开的是从叶卡捷琳堡到莫斯科啊，大使是从莫斯科一直到这个捷克，嗯啊，之后我们从捷克一直开到了那个意大利，对吧？对对，然后说这台车啊。这台车你看是一个什么哪儿的一个意大利的什么王子开的，这叫伊塔拉，伊塔拉应该叫，它是一个就也是很老的一个车，因为这个车况就当年还算不错，但是因为路况实在太差，所以有好多路的地儿它都是推着走的。哦，找那个这车也过不去啊！你想咱开那么好车都很难走，何况这样的车？看着底盘还挺高的，对，得亏它底盘高。当年有很多路都是用中国那种苦力啊、劳工然后推着走或者拉着走的啊。对，然后但还好它居然是比其他对手提前了将近三个星期就抵达终点了。三个星期真的是21天，也非常惊人的一个成绩啊！也挺快的。对，然后更值得这个让大家这个津津乐道的是。他在2007年的时候有一个就是百年嘛，庆祝百年的一个拉力赛的一个活动，然后他这车又回来了，啊，又是开着回来的吗？反正肯定是着车了，应该是走了一段啊。当时也是很多这个喜爱越野的车友，然后请过来都来膜拜来了。我们刚聊完了汽车啊，这儿摆一火车，的模型。这么大一个蒸汽机车的模型，这个说的火车呢，其实这个二连也是一个火车的一个算是枢纽嘛，对吧？对，刚才我们去那个火车站也看了一眼，嗯，就是说的火车，其实火车都一样了，但是最让我们感兴趣的就是这儿的火车是通这个欧亚的嘛，对吧？对，你从俄罗斯来，或者说从北京到这个，从北京到莫斯科，莫斯科到北京往返的嘛。对，刚才我们就说了，这个火车来了之后，像我们平时火车进站，卧槽，分分钟的事儿。对，进站下来走，下车上车走人，走你。但这儿不一样，这儿人家说8点钟、9点钟，对，是1点钟、1点半再发。是吧？中间要等4个小时。对，这干嘛呢？对，干什么呢？就是换火车的轮子。对，因为是什么？就是就每个国家的这个轨道，不能说每个国家啊，就是至少是蒙古跟俄罗斯，就这些国家的轨道跟咱们不一样。对，他们是有个战略的一个问题。对对，嗯，战略考虑。对。他们是用的宽轨，当时可能也就是说也是怕一些这种比如说军用的物资或者怎么就是很顺畅框就用过去了，但其实整个这个火车这个铁路就是全球来讲也分了若干种，有这种标准轨就是咱们中国用的，对，像中国美国包括加拿大就这种大国家用的都是标准轨，叫1435毫米啊，这您是专家。哎，厘米，不好意思，厘米啊，就是1米4.35米，对，这是标准轨的啊。然后有那种宽的，就是像这个蒙古，就是1500多，还有1600的，就是那种宽的，还有窄的啊，有更窄，有1米的，还有600的，就很窄的小火车的轨。一米的那不就是我知道我们矿山里边那个采煤的那小火车就特别的窄，那可能连一米都不到，那可能就是几百、700或者600啊。但你别忘，你那个只是矿车啊，人家是有铁路的，包括火车头都是那种600的窄轨的。一米的那个叫米轨啊，再小叫寸轨。米轨和寸轨，它这个长就是宽度，它有什么讲究吗？这个完全是出于这个有一些成本上的考虑啊，比如说，但实际上，比如说枕木就可能窄一段，是吧？对，实际上宽轨跟窄轨就差那么一点儿，成本上是没有差别的，只有是宽轨跟寸轨啊，就是比如说1米4、1米5变成了600这种，它确实会降低很多成本，降了一半。但是你别忘了，你降低成本的时候，你整个运营的能力都会变得很差啊。对，车厢就少了。对，但是我们今儿聊聊为什么这个轨道要定成这么宽啊？其实，整个这个铁路协会哈，就是为什么要定这个1435呢？它是由这个美国铁路来定的，但是美国的铁路呢，又是由英国人造的，所以这事儿是英国人定的啊。英国的铁路呢，但英国的铁路为什么这么宽呢？是秦始皇定的吗？不是不是不是，成吉思汗定的。哦，不是啊啊，英国的铁路呢，又是根据英国的电车定的啊。但是英国的电车根据什么呢？是根据英国的马车定的。
那英国的马车是根据什么定的？英国的马车呢是根据这古罗马的战车定的。哦啊，那再往前倒呢？再往前倒呢？为什么这个战车的这个轮子要始终是这个宽度呢？嗯，因为当时这个路面很差，有车辙啊，这车辙都摆在这儿。如果你过宽或过窄，你不走在辙里的话，那你这个轮子会很容易损坏，对吧？所以就固定那宽度。但为什么是这宽度？嗯，还是没弄。你猜猜，为什么？因为战车是靠什么拉的？靠人拉，马拉的，马拉的。所以呢？是两匹马屁股的宽度，哦，两匹马屁股的宽度就叫臀距，臀距两个臀距啊，正好是一米，就是一个战车的宽度，就是车辙的宽度，往回倒就倒成了火车的这个轨道的宽度。哦，这么回事，对，就是这么来的，特别有意思。这还挺有意思。所以我们今儿晚上一个火车倒这么长，倒到马屁股上，对，倒到马屁股了，对。